儒家人呢有坚持一甲子的标准，那就是当吸管啊立在杯子中间的时候是不能够倒下来的，这代表这个木瓜牛奶是够醇厚够浓郁的。而传承下来的标准还有另外一个哦，就是客人一定要在30分钟内就喝完。曾经有客人说要外带20几杯，老板已经通通都打好了，结果一听到目的地是台北，哇，老板马上把客人给追回来，宁可退钱也不能够让品质打折扣。曹总，要外带吗？刨冰机不断转动，皑皑雪白堆叠成小山，淋上各式甜品配料，炼乳醍醐灌顶，加上冰镇水果盘缤纷艳丽，天然透心凉，这画面在大热天里让人不吃冻袂掉。很好吃，很好吃，台北回来我都来这吃。店里人气最高的品项就是这一杯，飘散着浓郁香气的鲜艳橙黄，纯度够啊，所以就好喝啊，一喝就知道是原汁啊，没套嘴。卖冷饮的都爱夏天赚钱天，但不是每个店家都能被人爱。敢自称是木瓜牛奶大王，让客人甘愿掏出钞票，绝对不能是空口说白话，自吹自擂。首先你不怕人嫌呢，它最新的木瓜就是它木瓜它的水分比较多，大概木瓜较偏浓稠。木瓜端是较济无，因为价格木瓜无多像咱遐浓稠遐好食安尼嘿啊。嘛，北部的人客都来阮遮食木瓜了。啊，阮台北迄边木瓜牛奶啉到拢清清安尼啊。啊，来恁遮木瓜，恁遮木瓜牛奶遮尔啊浓稠，那只高安尼啦，好像也不大习惯。老店从一个小摊子到现在已经营业超过60年，在这里，好喝不光是形容词，而是要符合龟毛的达人要求。儿子卢洪富从小就被耳提面命，吸管是可以立在中间的，不倒的，不会倒。然后你把它吸起来之后，其实它上你那个木瓜牛奶在吸管上面的话，它是缓慢的往下流。对，要这样的浓稠度才能够到我们的标准，从上面这样流到底部到停，就是要15秒。台风天一箱木瓜涨到1000多的时候，其实我们打出来品质也是一样。木瓜和牛奶的比例1:1，不加一滴水，才有口感的浓、牛奶的醇和果味的香。但是木瓜富含酵素，容易变性，导致口感味道产生变化。龟毛的卢信章坚持，客人得要在最佳赏味期30分钟内喝掉，否则宁愿不卖。好像20几杯哦，他觉得很好喝，我要带回去给北部的朋友喝。我不行啦，木瓜带回去都不能喝了啊。所以我20几杯陪护把它烧回来，钱就退给他。对呀，买卖，没不是买卖，炸等于完都我怕卖阮的名声，等到海去啊，对不？60几年前，卢信章的父母在彰化开冰果室，卖蜜饯四果冰和现打果汁。民国50年代，从台中和高雄开始流行木瓜牛奶这一味。有生意头脑的卢爸爸抢占商机，把木瓜和牛奶的用量提高，用浓、醇、香这一招打响在地口碑，木瓜牛奶逐渐成为店里的招牌品项。牛乳的厂商爱就讲要做些招牌好闻啦，哦，要做招牌都要店名，啊，想想的，要不店名，咱若无店名，要安那？哎，从那个小吃店来，什么来？来，今麦我是讲，从那年轻的看人家哦，人家在卖什么馅饼大王的，什么大王，什么大王来，讲讲诶，啊，咱讲话，咱不管来嘛，才畅销哦。我爸爸讲啊，无咱都不管了，大王好，爸爸讲好哦。自信不臭屁，东西好加上店名简单好记，卢家的冰果室名声越来越响亮，生意越来越好，卢信章接班自然理所当然。家无生意啦，免休困啦，怕客人不来而已啦。包公太太咧做行动呀，讲要还没上厕所嘛，无时间的。夏天的话，有的时候一忙就一两个月都没有下雨的话，那真的很痛苦。对啊，然后爸爸又舍不得休息，他只要看到哇下午有乌云起来，哇天哪，希望来了就来。赚钱冲冲冲，不错过上门的任何一毛钱。拼命三郎的个性，直到太太过世后才懂得放慢脚步。毕竟分工合作才能细水长流。我都不一定跟洛里里面吃的。
万丹那边的红豆会比较大颗，然后它的豆馅真的煮起来的话，豆馅就是豆子会很大颗，然后比较香，跟你所谓的进口豆有落差。那价钱也有落差？价钱也有落差。负责厨房的是大儿子卢宏达，在厨房按部就班，有乃父之风。快锅更快，不过快锅的话，豆很不易软化，最后你吃起来口感会有点难顶卡，难怪台语就说顶卡顶卡，未使让你偷一步啦。你物件要好吃，豆一定它的程序存在啊。四个火炉煮刨冰料，为了新鲜，只能分批小锅熬煮。卢宏达最高纪录曾经14个小时炉火没有停过。老店传承，后继有人，农醇香的新鲜30分钟限制，替故乡带来了不少外地游客。第三代年轻人的分工合作，新开分店也让自家版图越扩越大。又像挂包又像台版汉堡的点心，会不会更吸引你？好，在彰化就有间炸馒头的小店，被称为是母爱炸馒头，因为老板娘的孩子早产，一生下来就失明，但做妈妈的没有怨天尤人，把好手艺发挥得淋漓尽致。老板也学了一手炒酸菜的好功夫，当炸馒头夹进扣肉，再加上酸菜，这就成了当地人最爱的下午茶点心了。四个啊！油锅里响着快板节奏，白皙的馒头赶着变身，换上一身金黄，然后包进大块的控肉，咸甜酸菜，就是许多彰化人最爱的下午点心。炸的馒头外酥内软，啊，很有口感。控肉也是油花蛮多的啊。另类的挂包了，肉卤的入味。你刚开始看起来它其实好像很肥，对不对？其实它咬下去不会。我应该吃两个应该可以，真的，最主要是这个价格他们很 OK。 大家都很鲜的啊，你的鲜的东西就好吃，人家就会合中华人都爱吃烤肉，所以跟一块肉烤会饱，煎鸡饭就更好吃更香。另类版挂包左看右看也像是台版的汉堡，滋味丰富，假卡个假霸。如果再轻食一点，光配酸菜也有很多人爱。馒头炸到外酥内软，又要不油腻，这是老板娘陈月珍的拿手绝活，也是口碑不断的关键秘诀。尽量，那是我们的秘方，你讲出来，我总共没那些话。怎么炸才能不油腻？当然是不能说的秘密。趁着发酵和吹蒸空档，厨房的另一头穿烫好的温体三层肉，不经冷冻解冻，才不会流失水分，可以保留口感跟甜分。伤肥哦，去有人咩？有咱的人客不爱食遐尼肥，啊，即卖年轻人就是爱食较正，啊无伊会惊。放凉冷却后切片，放进老卤汤汁，要卤成诱人的古铜色小鲜肉。酱油、葱还有糖，这样真的超级简单的，比较香气，怕胖对。哎，大家爱搞，去吃的哦，就是上欢乐这点，所以嘛是爱搞。料啊，较济，我较少咧。嘿啦，你有诶老岁仔人哦。你真叫你无靠，安尼人吼伊有诶来补较无法哩安尼。啊，他这炒起拢正芳，毋啊正侪人客拢加伊料，都讲在咸菜边个。炒酸菜是有配补的。老板白俊荣原本是油漆业老师傅，从工地退休后进厨房帮太太的忙，从助手开始学起。油漆嘛，工程啊，有时候外面4-5层楼高还是要这样爬。对不对？啊，有时阵咧足危险的，咱看过买个。
夫妻俩的生活迈入稳定。而让陈月珍最欣慰的是，原本因为早产而失明的大儿子也在启明学校适应良好，努力活出生命的意义。很不简单耶，就自己的孩子啊，总算撑过来了，很难饿啊。生命中总有缺陷，陈月珍和白俊荣勇敢面对，也用乐观的态度影响孩子。一家人都知道甜美滋味得来不易，也更加珍惜平凡的简单幸福。